亲一个，妈妈要去做事了。因为我们现在服装厂都不能开工啊，那我现在不就送外卖赚点钱？赞美他又不能给你生活带来么子好处么子的。带来好处你不知道，我跟你说，是不知道。居民发现自己有发热情况，应主动向社区报告，不能隐瞒病情。至于是否需要隔离，要视情况而定。发热患者有违反个人行为，否则将触犯法律。你现在就是办丧事的话，他也不敢请客呀，是不是？今年肯定是生意都不好做。还没吃。咋越来越多了？你懂那个意思吗？我就是想处理它，晚上我自己那个是怎么办了的东西。但是不能占到经营噻，不能占到经营。能理解他们做的工作嘛？是不是？是他们工作，能够理解。哎呀，我们理解他们，他们不理解我们。妈妈亲一个来，妈妈的小心肝呢？不认识妈妈了是吗？因为我们现在服装厂都不能开工啊，那我现在不就送外卖赚点钱？像我们服装厂的老板好像这一次就已经得这个病，已经死掉了。怎么说呢？武汉肯定当老板的还不是一样的亏，是吧？哇，我又接到单子了啊！我们在疫情当中，我们怎么来经历圣诞、遇见圣诞？我们尽情的分享一下，好吧？由于时间的关系，每一个人。我们这不能出门，我们不能到哪里去，我们都在手机上面搞。感谢他，赞美他了，称颂他了。赞美他又不能给你生活带来么子好处么子的。带来好处你不知道，我跟你说，是不知道。有都有，我觉得现在比之前好多了，现在起码人多了呀。你路上没人的话，对你做生意也蛮大的影响的。